要注意一下，我是 Judy Chow。今年夏天最重要的流行穿搭单品是什么呢？就是凉鞋哦。毕竟台湾这么热，每个人没有一双凉鞋来凉一下，哇，夏天真的会闷死哎。然后凉鞋其实很多人还不知道怎么搭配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搭得不好，好像要穿着去家也不一定到垃圾。但你搭得好呢，大家都觉得哇，这个人好有季节时髦感哦。今天呢，来到 ABC Mart， 就是要教大家用最简单的方式穿搭出最时髦的凉鞋穿搭。夏天呢，凉鞋呢最时髦的款式呢就是运动凉鞋，可能像这种有点厚底金属的织带运动凉鞋，要搭得非常有层次感，一定要搭配厚袜子。今天就是穿了一个黑色的袜子，然后就可以延伸它的底部，让你的脚部的线条会比较修长一点。服装搭配只要选择大色块，不要选择太多 pattern， 整个人看起来就会非常的有型。我要介绍的凉鞋款式呢，就是一个有流线型线条的运动凉鞋。流线型线条设计呢，是这个品牌他们家非常经典的滑板鞋子的这个设计，然后它把它做在凉鞋上面，是相当有趣。为了要搭配这个凉鞋呢，特别选择了白色的袜子，就有一种对比的感觉。衣服的选择呢，也是延续这一双鞋子，它是运动风。运动裤呢，我特别选了一个，它是有拉链的，在下摆有开叉部分，就可以凸显鞋子跟袜子这个层次感。再用一个荧光小帽，还有斜背的一个透明小包包点缀，整个感觉就是一个非常有型的街头运动风。三套呢，我选择的是这种大 logo 款式的运动凉鞋，所以我这次帮它配了一个荧光的袜子，让它也是有对比的感觉。上衣的部分呢，我是用同一套衣服去穿搭，换一个裤子，其实整个感觉也是不太一样，多一点 casual 感的街头运动风。除了运动休闲风之外呢，其实你在度假的时候呢，凉鞋也是非常容易出现的一个单品。全白的鞋子就是最百搭，你可以选择这种全白的袜子，脚步有一体成型的感觉呢，也会显得很修长。也很喜欢它这种材质，也是防泼水，是你这样度假玩水啊，是不是很方便？衣服呢就可以选择这种很 casual 的男朋友的 oversize 的衬衫，下半身就可以穿一个很短的裤子呢，就有点小性感感觉。最后再搭配一个草帽呢，整个人就可以很有型的一个度假感。你想要有一个很有女人味的度假风呢，就是脱掉袜子，再选择细织带的款式的鞋子。你看同一套衣服，选择不同的鞋子，你整个人也是完全不一样。大家记得凉鞋哦，也是要买两种款式的风格，可以随着你自己心情去做不同的搭配。各位，凉鞋穿搭是不是可以很简单就很有型呢？而且一穿上马上就有夏天氛围感。今天除了我介绍那五双款式之外呢，来到 ABC Mart 还有更多更多的款式，赶快来这边挑一双来迎接自己有型的夏天吧。各位，夏天我来了，拜。